大家玩功能性中单的时候，最担心遇见什么事情？我敢说，肯定是队友支棱不起来，没人打输出。我们空有一身控制，不断带节奏，但只要 C 位站不出来，一切都是白搭。这一把就是非常典型的绝望局面。看我们卡牌，如果最后一波团战又漏神开团，强行逆转。对面皎月其实没什么压力，只要稳到第一波回家之后做出血量装，他就打不动你了。前面几局小心点不要被杀，小兵站一起，我们先上红牌打兵打人破了骸骨。远程英雄兵的皎月最好是前后走位拉扯他的 Q 技能，这样还是比较好躲的。对面比较稳，一级就躲后面 Q 兵，我们再消耗一波。二级他可能学艺直接过来打，所以千万不要被 Q 到。这里皎月是 Q 兵一兵过来，他的 E 是刷新了的，我们边后退，打出 E 的被动就行了，他的 Q 马上好。一定要清楚皎月没有断 E， 再追就要被 Q 反打了。这个兵线我可以控他塔前，所以皎月选择强行 Q 6个兵，然后 E 过来开 W 清线，等于说他这波打我只有 W 和平 A 2个伤害，所以不要怂，果断切黄牌不断追着打。最后皎月忍不住用义气手那段技能了呀，本来可以单吃了，但是刚好升了一级多了点血量，没辙，先回来补刀吧。皇子点信号过来抓，我们躲后面，先切好黄牌，等就位了，闪现定补一发 Q 伤害，千万不要回头补输出。皎月有点燃有闪现，他可以闪现 EWQ 点燃换掉你，回家果断2个红水晶过来 Q 补掉炮车，他现在已经打不动我了，只要我愿意就可以上前强行清兵线拿线权。那为什么不这么做呢？首先我们才4级，没有大招，想游走也不好动。其次，对方明牌知道我们没有闪现，所以可能过来抓，只要你敢推他就敢来，所以没有必要抢线。你像这里其实我不知道蛮王会过来的，只是我比较谨慎小心，刚好躲掉了 gank。提前做了线眼，皎月一动就可以看到我们点了信号，其他的就不用管了。他先动，我们跟不上，趁他不在，赶紧推兵线吃镀层。最后 ADC 成功逃脱，皎月没有捞着东西。等他回来，4级打6级，有点夸张了。Q 倒过来打一套，结果不掉血，回家补了装备，直接踢出来，立马抢线。注意到皎月是留了一个线眼的，所以我们往哪边走，他都看得到。如果修完兵直接往后退，退得很后面再动的话，有点浪费时间了，所以可以明牌玩。像这波我们当着眼的面往上走，上下都在压线，我都可以保。皇子在下，那我保上路，等于直接告诉对面蛮王，你不要想抓人。对方大家看到我去上面了，所以果断抓下。但前面说了，皇子也在的，队友交技能拖一会儿就行，我们随后就到。飞的主动切黄牌，落地以后直接盯蛮王，不让他砍。谁人没有技能往前追，这个时候不要摊平 A， 因为你被减速到了。如果你摊平 A， 卡莎可以抓你平 A 后摇交闪先拉开距离，所以没有技能的时候一定要先贴近，保证他交闪出不了我们技能范围，再去 A 他。中路掉了一层镀层，但可以接受吧，毕竟下路3个头。这边皇子过来抓，明显皎月6级有点燃有大招。如果你主玩中单刺客，应该看得出来皇子看似满血，但这个薄薄的血条其实已经进皎月斩杀线了。掩护他交闪拉开，结果还要一 Q 回去，那我彻底没辙了。打了这么久，蛮王也支援过来，最后皎月1次血成功锁住，拿了个赏金，血亏啊！可能有人会喷我，为什么不跟？因为在我的视角里他没有交过闪现，他是有闪的。我进皎月就退，我退皎月要回头打，所以这波碰撞纯属浪费时间，没有必要。后面一波我们先清完兵线，直接回家。皎月他中路推不了塔，他满血，大概率选择游走。视野消失的最后一刻是看到皎月走位偏下，我们下路刚好在压线，所以果断点信号让他们小心。我们利用加强位势从线上走过去，来下路准备大招支援。信号早早给了，他们自己做的事也看到了，结果萨勒芬尼还是不后退，还在前面丢技能。看一下怎么说吧，大招差点距离够了，立马落地，我们黄牌定住。皎月技能给了辅助，那这波金克斯更危险，把他杀了，刷新被动就可以了。结果金克斯莫名其妙追后面的娜美，别人还有闪现啊，走位那么靠后，怎么杀呢？你很难想象，这是一波有提前预警的多打少，结果打成这个样子。所以我为什么在国服我都很少去玩工具人中单，因为这种情况真的太容易碰到了。不管怎么说，中路还是优势，一共吃了4个镀层，经济和装备还是领先很多的。又来了换线期，我们这边下路去了中路，那我只能去下了。其实不能给他们换的，为什么？你看这边其实我在中路的时候，对面蛮王加皎月打不动我，留不到我，但金克斯和萨勒芬尼2个小碎皮到中的时候，他们立马就要动手。毕竟无论蛮王是 W 减速还是皎月ER开，他们都规避不了。中路掉点了，我们过来守波线，跟辅助控制衔接，但是好像没有伤害啊。对面交治疗加加速拉开了，追不到。注意到上路两边在打，我们这时候可以大招支援，但是落点要讲究。蛮王队友点的信号没有大招，他可能一左边右边逃跑，所以我们直接大中间，无论往哪我们都丢到黄牌，这边定住，队友给输出，压上一个闪现拿人头，兵线和镀层给上单吃就行了。我们得踢过去守中塔，萨勒芬尼被皎月强行越，我们踢过去刚好可以救一下。皇子也过来了，走位躲水炮，然后交闪再走大招，闪现定住，一发 Q 成功拿下，有点盲昏头了，全图各种飞各种跑，把握这波机会，我们成功拆下中1塔。但这个时候我又犯了一波致命的错误，就金克斯只要换中，我就把中让给他。真的中单玩家，我令升，千万不要把中让给 ADC 好吗？就你是优势 ，ADC 不优势的情况下，很多 ADC 站不明白的。你像这波我们不是把对面中1塔推了吗？我们也是优势，按理来说应该是我们主动推他们的中线，结果皇子动先锋，我们家下路2个人全部都过去帮忙，中线也不清了，小龙视野也不做了。
正确的运营方式应该是皇子一个人开先锋，因为我们做好视野了，他们如果折我们再去帮忙。对方少中一塔，我们中路可以把线顶出去的，然后抢占小龙坑视野，这样等皇子打完先锋再过来，我们再打小龙，因为我们是优势方嘛，不可能给对面打资源的呀。结果等我回到中路，好家伙，小龙掉了，卡莎在我们中塔，那美在我们也去做视野，当然这波放出来肯定会有争议，毕竟从表面来看，这是我们卡牌落单了被抓到，然后队友还被害死了，被抓是我们自己的问题，这个不甩锅。但我想表达的是，要是我们不让出中路位置，就坚持自己站中，这一切都不会发生，因为本来就应该是做优势方的我们稳定抢对面没有一塔的中线，然后做好所有的视野，先锋和小龙都要稳稳拿下的。我是认为自己错的最严重的地方就是让出了中路，那亡羊补牢为时不晚，直接回到中线过来推兵，一张红牌一个 Q， 一波线就没了，推完兵线可以找机会游走。皎月露头，这个地方可以飞的，我们看下大招距离够了，尽量往前预判一点，这样他如果交闪我们也跟得到。皇子再跟 EQ 稳稳拿下，对面少人，这波下路所有人直接推2塔，成功拆完，把经济提回来一点。小猫上单抓，但是后面跟了一个蛮王，草里卡视野切牌劝退，黄牌定主 Q 打一套，他有大招杀肯定杀不掉。下面皇子点信号，发现娜美，准备过去包抄，皇子 EQ 平 A， 然后大招跟到，我们补一发 Q 点的伤害，刚好灌死。手里有黄牌，对面卡莎走位靠前，成功定主，但皎月回头反打拉了3个人，亚恒这边交大招也被躲掉了，那这样子的话打不过的呀，圣诞烧不出复活，对面还有闪现，最后只能无奈交代。分析一下现在的情况，我们中辅2个是工具人，控制足，关键是缺伤害。那看其他3个队友，金克斯这个英雄伤害很足，本来要指望他的，但下路那波飞你们看出来了啊，他不太会玩，并且发育也差，所以靠不住。皇子走的是焚天星石战士流，不是穿甲流，所以他伤害也不足，所以权衡之下，我们的上单亚恒变得尤为重要。他的定位是跟芥末这种一样的打输出的战士，被动还有复活，理论上可以扛得住，但前提是一定要发育好，不然的话也没有用。所以细心的观众应该发现了，自从下路帮金克斯飞，他辜负我以后，我就没有去管过他了。我几波游走都是帮上路帮亚恒建立优势的，分辨出哪个队友值得信任，这个是上分的关键。中路皇子死了，应该是皎月把他秒掉了，所以皎月没有技能。这波萨勒芬林定倒，金克斯应该直接接夹子，或者直接大招命中，然后配合收集者 A 死的。最后交闪现1换1，不是很赚吧？毕竟金克斯没有位移，皎月有。大龙刷新，一定要记得把中线抢好。蛮王一过来清兵，我们切黄牌有火炮，或者打一套技能先 WQ 打到半血。身后有队友，不担心反打。这边蛮王一走，结果有人 TP， 是赵信，他有大招，我跟金克斯 A 不了输出，所以肯定杀不掉。不管他，继续把兵清完，技能也不要给他，纯浪费。黄牌继续丢蛮王，他没有韧性的控很久，不给他输出。正面上野冲进去了，但是亚恒没打出被动，差一点点，看似5v5，实际上是3打5。我们下路2个在左边绕了一圈回来，一个技能不给，有火炮尝试追一下，这边定住赵信。萨勒芬林有大招也不给，他如果大到的话，金克斯收一个起飞再追，全部杀完了。对面不给机会撤回塔下，那这波杀不了了。左边有个蛮王要绕后，点信号赶紧跑。金克斯回头清兵，所以来不及走了。蛮王一过来直接挺进减速，我们帮他定一下。蛮王吃完所有技能，卡莎进来输出，他直接打金克斯。我说的没有黄牌呀，最后极限给到再 Q 拿一个赏金。皎月过来他 Q 不到我，只能直接 EW 打个电刑，但杀不了。最后锁血逃跑，皎月想推塔，我们直接 TP 绕后看能不能抓到。没看到人，应该往左边草里面进了，所以小心一点。皇子显然没想那么多，直接进草都被秒掉。我们少一个打野，等对面 DC 复活就直接开大龙，因此这波趁他复活之前，我们其实可以稍微打一下。皎月要 Q 了，立马交闪。这边亚恒有被动有复活，不用担心他。皎月肯定舍不得把技能交给一个有复活的人，所以他应该会过来打我。保持好距离，等队友就位，这边定一下，然后开大招。对面皎月在右边，他直接 ER 我们开中亚躲技能。正面亚恒复活起身，随便收割了，皎月没有拦，我们去黄牌定住 Q 打一套，先一招狗子加速不让他跑，再追着，最后随便写张牌把他成功带走。本来这波我们5打3，准备开大龙，结果一看金克斯什么时候死了，被卡莎单杀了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趁对面中伤阵亡，我们先过来抢视野。对面的炼金龙魂他们肯定想要的，不可以给到啊，我们先黄牌定住，皇子过来 EQ 给到。但是因为金克斯前面不死了嘛，所以他第一时间没有过来。那这一波哪怕先解决对面一个人，也没有办法迅速乱掉小龙。蛮王有大招，可以直接一进来强行拼神界，因此我们一定不能进龙坑，先拿好黄牌就让外面告诉你蛮王不要想进来，我会定你的。对面果然上当啊，2个人不看小龙了，过来无脑砍我，没关系，我死了就死了，龙魂没掉就行。看下残局吧，剩上野，皇子 EQ 再大招框住，亚人接大招 ，OE 打得很足，金克斯总上过来了，给了一个大招，收残血起飞了，能收割吗？放个夹子夹到了 AW 带走 ，OK 再往前追，还有个皎月，相信你可以做到的，世界聚焦于你，还不如不聚焦呢，兄弟，这个丑陋的闪现，好在龙魂没掉，大龙也没掉，勉强可以接受吧。这波对面打野蛮王下路突然带线，什么意思啊？你蛮王打野没有传送的，所以正面果断开团，我们大招距离很远的，这边开大，发现皎月绕后，果断落地，上波团刚打完，立马打这波团，他的精神并没有好，所以只要被定倒就控到死，根本动不了一点。处理掉中辅，这波可以开大龙了。蛮王过不来，他们赵信跟卡莎过来没有任何意义啊，过去给张黄牌定住，配合亚恒直接带走就行，没有任何悬念。
这个是 AP 赵信，回血很多，但自己没有伤害，队友跟不到输出的话，他就没有任何作用。两人大龙直接推进，对面赵信还有5秒复活，我看到队友位置的金克斯和亚恒其实离得并不远，我们手里有闪现、虚弱还有中亚，走位躲南美大招，玩完跳过来 W 定住，等皎月先 Q 到脸上以后，我们再聊中亚，看他们有大招。他不交没关系啊，等竞争结束，用闪现躲水炮，皎月这个时候给大招，虚弱挂上，不用担心。黄麦地蛮王，虚弱给皎月，他们这也都废了，我们吃了所有的技能，开大招，看他们亮视野，发现对面卡莎开金身，立马飞过去再给黄牌，可惜娜美做了干锅，但是卡莎这波残血交闪交大招杀我，正面打不了输出了呀，队友随便收割的，满血亚恒直接无敌了，打字跟队友说下，这里可以一波啊，直接退屏就行。这把素材我觉得教学意义很大，但是争议也会很大，所以我想说清楚啊。很多人说我炸鱼咸鱼菜，但凡是看过我直播的应该都知道，无论队友多菜，我们都不会打字压力他的，我只会嘴巴上跟直播间观众或者说做视频分析到底发生了什么，操作啊思路有什么问题，因为我是教学主播啊，那我不说这些东西我说什么呢？对吧？他哪里有问题，哪打得不好或哪打得好，我都要分析。换我自己也是一样的，我打差了我也要分析哪里做错了。做教学单纯就事论事，我确实是问心无愧。